小宝贝听故事。住在海边的小人鱼，在一个遥远而宁静的海湾，海水清澈的如同最上等的蓝宝石，阳光能够一直照到铺满彩色沙粒和光滑鹅卵石的海底。这里居住着一个小人鱼家族，其中年纪最小的成员名叫小鱼儿。小鱼儿有着一头像海藻般柔软的淡金色长发和一双如海水般湛蓝清澈的大眼睛，它的鱼尾闪烁着淡淡的珍珠光泽，尾鳍旁浮有最轻薄的银沙织成，游动起来像在水中翩翩起舞。小鱼儿最喜欢做的事情就是每天清晨游到靠近海面的地方，他会找一块被温暖洋流包裹的大礁石，轻轻靠在上面，仰起头望向那片隔着海水的晃动的天空。每天早晨，太阳从远方的海平面升起，阳光穿透清澈的海水，不会一下子变得刺眼，而是化作了千万条细细长长、闪闪发光的金色丝线。这些光线在海水中缓缓舞动，有时照亮一群疾驰而过，身体透明的像玻璃一样的小虾，有时为一只慢慢踱步的红色海星披上金边。小鱼儿觉得这是大海一天中最温柔的时刻，它会伸出手想去抓住那些光线，但它们总是俏皮地从它的指缝间溜走，只留下温暖的触感。海底的家是由色彩斑斓的活珊瑚搭建而成的，里面有许多房间和弯弯曲曲的通道。小鱼儿的妈妈人鱼王后塞莱娜总是用温柔的声音告诉她关于海洋的各种事情，哪种珊瑚会在夜里发出荧光，哪条海沟里住着性格温和的老海龟，潮水如何按照月亮的韵律涨落。小鱼儿热爱它所熟悉的一切，平静的海水，规律的光影，每天都会准时经过家门口的鱼群。他觉得这样的生活美好又安稳，仿佛会永远持续下去。然而大海并不总是平静的。一个看似平常的下午，小鱼儿正在和海马朋友玩追逐泡泡的游戏，忽然感到海水传来一阵不寻常的震动。他抬头向上望去，发现原本清澈明亮的海水颜色变得深沉起来，那些让他着迷的金色光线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快速移动的灰暗的影子。紧接着他听到一阵低沉的持续不断的轰鸣声从海面传来，那声音不像雷声那样清脆，反而像是某个庞然大物在沉重的喘息。海水开始剧烈地晃动起来，平日里温柔的海流此刻变得强劲而混乱，推得小鱼儿几乎无法稳住身体。海草被拉扯得笔直，疯狂地左右甩动，细沙和碎石从海底被卷起，让周围的海水变得一片模糊。他最喜欢靠着看天空的那块大礁石，在汹涌的海浪中看起来彷佛在颤抖。平时悠闲的鱼群此刻惊慌失措，像银色的箭一样四处乱窜，找不到方向。小鱼儿感到一阵强烈的害怕，这不是他认识的大海，这混乱吵闹让人站不稳的感觉是什么？他想起了妈妈，立刻用尽全力摆动尾巴，穿过浑浊动荡的海水，朝着珊瑚家的方向冲去。回家的路变得异常艰难，逆向的海流不断阻挡他，模糊的水遮蔽了他的视线。等他终于钻进珊瑚洞穴的入口，扑进妈妈塞莱娜的怀里时，他的心还在砰砰直跳。妈妈，
小鱼儿的声音因为害怕而有些颤抖，它紧紧抱着妈妈。外面变得好可怕，海水在乱跑，在吼叫，一切都乱糟糟的。风为什么要这样？它为什么要把我们平静的大海弄得这么乱？它不喜欢我们的海湾吗？塞莱娜王后温柔地环抱着女儿，轻轻抚摸她的头发。珊瑚家外面，海水依然在咆哮翻腾，但洞穴内却是一个安静的避风港。悬挂在洞顶的发光水母散发出柔和的蓝光，照亮了妈妈平静的脸庞。亲爱的小鱼儿，塞莱娜的声音低沉安稳，就像最深海底那些永远不会动摇的石头。风并不是在破坏，也不是不喜欢我们，它是在帮助大海呼吸呢。呼吸。小鱼儿从妈妈怀里抬起头，蓝眼睛里充满了困惑。大海也需要呼吸吗？当然需要呀，万物都需要呼吸。妈妈微笑着，开始用讲故事般的语气解释。你看，我们生活在海水里，需要呼吸海水中的空气。大海本身呢，它需要交换能量，需要活动它的身体。平静的海面就像大海在安静地休息，但一直休息，水就会变得疲倦闷热，里面的养分也会慢慢被用完。风就像是给大海的一个深深的呼吸，一个大大的伸展，它推动海水形成波浪，把表面已经晒了太久太阳有些疲倦的温暖海水和海底那些清凉的充满新鲜养分的海水搅拌在一起。妈妈牵着小鱼儿游到洞穴口一个相对平静的观察处，虽然外面依旧波涛汹涌，但在妈妈的陪伴下，小鱼儿似乎不那么害怕了。它顺住妈妈手指的方向，仔细观察那些翻滚的海浪。你看，塞莱娜说，风把海水卷起来，带来了远方的氧气，它搅动了海底，让那些沉睡的营养物质浮上来。这个过程看起来有点剧烈，有点混乱，但它是必要的。就像你有的时候需要用力跑一跑，跳一跳，让身体里的血液流动得更快一样，大海也需要这样的运动，才能保持健康，才能让所有住在这里的小生命，包括我们，都有足够的食物和清新的海水。小鱼儿似懂非懂地点点头，他努力地去理解妈妈的话。他看着那些翻腾的海浪，试着不再把它们看作可怕的怪物，而是看作大海在用力的呼吸和伸展。这个想法让他的恐惧减轻了一些。风暴持续了一段时间，但终于就像它来时那样，轰鸣声渐渐减弱，海水的晃动也慢慢平息。当小鱼儿第二天清晨再次小心翼翼探出头时，他惊讶地发现海湾变得不一样了。海水异常清澈透明，仿佛被彻底清洗过一样，闪耀着晶莹的光泽。空气或者说海水中的气息闻起来格外清新，带着一股淡淡的难以形容的活力味道。更让他惊喜的是，海里的生命似乎一夜之间变得更加丰富多彩，许多他从未见过的色彩鲜艳的小鱼随着新的洋流来到了海湾，它们身上有着彩虹般的条纹或是星点般的光斑，海草显得更加翠绿茁壮。一些害羞的平时藏在深处的海洋生物，比如有着长长触手的管虫，或是背住精美螺旋壳的螺类，也出现在了更浅的地方。妈妈说的对，新的海水带来了新的食物与新的邻居。过了几天，
另一件让小鱼儿起初有些困扰的事情发生了，海面的光线再次变得昏暗，但不是因为乌云，而是因为无数细细的密密的线从天空连接到海面。下雨了，雨点敲打海面，发出淅淅沥沥的声响。对水下的小鱼儿来说，那声音就像无数细小的鼓点。海水开始变凉，这种凉意丝丝缕缕地渗透下来。妈妈，海水变冷了。小鱼儿游回妈妈身边报告，这是雨水。塞莱娜笑着说，它们从天空落下来，拜访我们的大海。雨水比较凉爽，它们会把海水降温，尤其是在被太阳晒了太久之后。而且雨水里还带着从陆地上来的非常微小的养分，是一些陆地植物和泥土送给海洋的礼物哦。虽然很少，但大海珍惜每一份礼物。小鱼儿再次游出去，这一次它主动去感受那雨水的凉意。它发现许多浮游生物似乎更活跃了，在略显凉爽的海水中成群起舞。一些鱼儿显得很享受这个温度，游得更加欢快。它开始明白，这也不是坏事，这是另一种更新，另一种馈赠。在接下来的日子里，小鱼儿开始有意识地观察，它看到阳光如何一天天让浅海的海水变得温暖，适合珊瑚生长和许多小鱼孵卵。它看到微风如何每天轻轻拂过海面，带来细微的波浪，维持海水基本的流动。它也期待着偶尔的风暴和雨水，虽然过程可能有些喧闹或凉爽，但之后总会带来新的景象和生机。他发现大海从来不是一成不变的，它是一个巨大的活生生的生命体，有着自己的节奏和韵律。平静、风暴、温暖、凉爽、晴朗、下雨，所有这些都是这个巨大生命的一部分，都在为维持海洋里丰富多彩的生命而工作。一天，小鱼儿遇到了一只刚搬到海湾不久的小螃蟹。小螃蟹对前一天晚上的一阵大浪感到害怕，正缩在石头缝里不敢出来。昨晚的水流好急，我的脚都快站不稳了。小螃蟹怯生生地说，这地方是不是不安全？小鱼儿想起了不久前的自己，他微笑着游到小螃蟹身边，学着妈妈的样子，用温和的语气说，别害怕，那是风在帮大海呼吸，在做运动呢。你看，现在水流平静了，海水是不是特别恬静？而且我敢打赌，附近一定多了不少被水流带来的好吃的水藻和小微生物，是你最喜欢的点心哦。每次大海动一动之后，总会带来一些新的好的东西。小螃蟹将信将疑地探出头，四处张望了一下，果然发现石头边多了些新鲜肥美的海藻。它高兴地爬出来，开始大快朵颐，不再觉得害怕了。小鱼儿看着它，心里充满了一种温暖的成就感。它不仅自己学会了不害怕变化，还能用这个道理去安慰新朋友。从那天起，小鱼儿成了海湾里一个小小的自然解说员。当小丑鱼担心雨水让海水变凉时，他会解释这是天空送来的清新礼物。当海胆抱怨强流把它冲得翻了个时，他会告诉他这股水流很快就会带来更丰富的养料。他用自己的经历和话语帮助其他海洋小居民理解他们所处的这个动态世界。小鱼儿依然热爱清晨那穿透海水的金色阳光，
但他也学会欣赏风雨过后海天的清澈宁静，学会享受雨水带来的别样清凉。他懂得了，阳光让海温暖，孕育生命；风让海流动，交换能量；雨让海更新，带来馈赠。这一切变化，无论看起来是温柔的还是剧烈的，舒适的还是需要适应的，都是自然伟大循环中不可或缺的一环，都是为了让这片蓝色家园里无数的生命能够一直生机勃勃地流动下去。而每一次勇敢的面对和理解变化，都让他的世界变得比之前更加广阔和奇妙。